这是这个一串朋友送的这个野生蘑菇，据说是来自这个西蒙大草原上，这个蘑菇味特别浓。哎呀，真香！今天要吃这个油面辣鸭河了，吃这个蘑菇冻肉塔塔。煮蘑菇啊！捞上凉了，用开水给它先泡上。最好的就是那种蘑菇蘸汤，先把蘑菇冻好，那个用这个蘑菇水再浇进去。我们今天不做那么复杂了。用盘扣住，把这肉切成小点儿，肉小肉点儿。